是鬼胎横母杀婴弃尸400公里。你有想过火车上熟睡的 baby 竟然是婴尸吗？这真实事件发生在2014年，桃园一名30岁的吴姓女子，感情不顺，未婚怀孕，竟觉得自己怀的是鬼胎。在生产后受不了儿子哭闹，失手活活打死他，之后还若无其事背着婴尸搭火车南下400公里到台东，无人发现。他亲手将尸体埋在荒废的农田里，再用一旁的黑色皮箱掩饰。几天后被一名妇人发现尸体被一群野狗啃食，吓得报警。当时警方靠着 DNA 以及遗留现场的背巾衣服锁定吴姓女子，但他犯案后居无定所，案子悬荡1年多，直到去年10月才在夜市发现他的踪迹。他坦诚犯案，却辩称儿子是鬼胎，出事是来讨债复仇的。那个孩子本身的出生会变成一个邪恶，变成罪恶，这个东西不是婴孩的问题，这个孩子的出生基本上是时间不对，场合不对嘛。是，那不对的时候总是有一个借口。横母打死亲生儿子，将面临最重无期徒刑刑责。东新闻综合报道。